断言林志玲、言承旭今年不结婚。鸟卦师爆杀九夫真相。鸟卦师断言今年林志玲、言承旭不会结婚。图翻社脸书，201803.22。自从言承旭、林志玲世纪复合以来，时常传出两人好事将近的消息。最近更爆出言承旭、林志玲在今年将低调在克里岛完婚，虽已经被各自的经纪公司否认，但是依然引起外界热议。鸟卦师王心怡甚至还为他们卜卦，算出两人今年不会结婚。据《自由时报》报道，鸟卦师王心怡为林志玲、言承旭卜卦抽签，抽到第19签丁丑，签诗故事为红孩儿结网路头，半单期未出生杀九夫。王心怡提到这个签诗对于婚姻来说是不好的意思，还表示林志玲三世都是美女，第三世与言承旭是夫妻，但后来遭到恶霸接缠。所以王心怡断言目前两人感情好，但今年不会结婚，建议他们先稳住事业，把握时间继续赚钱才是比较好的选择。